大家好，我们是东势高工制图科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我们的专题制作——电动车的设计与制造。首先，先介绍我们的转向机构。一般来说，车子转向都必须符合阿克曼转向机构的原理，转向才得以顺畅。然后，我们的转向机构是使用双摇杆机构，利用转动方向盘带动两侧摇杆，使电动车转向。另外，我们加入了两对万向接头，这样才可以使我们的转向机构符合阿克曼转向机构的原理。但是，我们的转向机构会有超过时点以及在时点卡住的缺点，所以我们采用了比较简单的方式，在左右两侧各加入一根圆杆，来克服这项缺点。接下来介绍我们的传动，因为我们电动车没有差速器，所以我们使用后轮单轴传动。利用左侧马达搭配右侧减速机，然后再利用齿轮及链条传动。这是我们的控制盘，黑色旋钮为开关，正转为绿色按钮，倒转则为红色按钮。这是我们的刹车，但它其实只是一个断电系统，因为我们的车速比较慢，所以只要使用断电系统就可以控制我们的车速。这是我们后来加装的保险杆，为了避免碰撞使零件损坏，所以我们加装了这个保险杆。最后是我们的座椅，我们先搭好支架，然后加入木板及废弃电脑椅的坐垫及靠背，来增加舒适度。现在我们将为大家示范电动车的运作，其中包含前进、后退、刹车、转向以及上下坡。现在为大家示范前进、后退以及刹车。接下来为大家示范转向以及上坡。最后为大家示范下坡。我们的介绍到此结束，谢谢各位。